哦，这样不错。啊，先录一下宜娟的背影。宜娟的背影好小，都看不到她。对哦，我们先要去哪里？我们现在要去买饮料啊。不是啊，要去哪要里？去屏东。是你要的答案，要去吃关东煮。吃关东煮。要去打羽球，你想要是好。哪一个答案？这样会拜拜，你要会另外一只手。那我来这边再玩一次。